终于找到了一款适合小家庭用的电炒锅了，它采用的是不沾内胆的设计，特别容易清洁，而且是一锅多用的，不管是煎蛋还是炒菜都可以轻松应对，真的是太棒了。有了这个电炒锅，再也不用担心做饭的问题了，快来抢购吧！终于让我等到多功能的电热锅，而且它这个锅呀，用来炒菜呀、做饭呀，或者咱们蒸包子、馒头、打个火锅呀，还有就炖肉啥的，样样精通，可好用了呢。它这真的是一锅多用的哈，想怎么用怎么用。而且你看，一整个都是加厚加深的锅底的哈，它采用的都是加厚不锈钢的材质，你听这声，贼厚实哈。咱这个嘎嘎结实，嘎嘎耐用，拿在手上都沉甸甸的，可有分量的。包括它这个里面呢，一整个都是做过镜面抛光的工艺哈。咱们不管是炖肉呀，还是炒菜啥的，都不会糊锅糊底的哈。而且清洗也方便，用水一冲立马就干干净净。而且你看操作使用也非常的简单，只要2个档位链接里面有4个档位的像它这个打开就特别的方便了而且是防干烧的。咱们如果说过热它就会自动断电，特别的好用的像咱这个带回去链接里面你们点开。还有那种带蒸笼屉的它可以上蒸下煮。因为我是自用我就选择这个小锅了像咱们无论是自己用呀，或者平常带去公司呀、单位里面，还有就是开饭店、餐饮店，或者咱们学校食堂啥的，通通都可以用的。链接里面大小、规格、尺寸都是非常的多的而且你看它这个两边呢还有这种把手的设计，端拿起来就真的贼方便的。你们要是有刷到的，数量不多，拍完抢完就没了，赶紧都去拼拼手速抢上一个。就这个加厚不锈钢的电热锅可终于大破价了，咱们家里有需要的话，真的可以去拼个手速。你像咱们1成的话，就可以用它蒸个包子；1成的话，可以用它蒸个馒头。就这个不锈钢锅咱可以煲汤炖肉或者炒菜的话，一锅就可以实现很多的美食了。而且就连它这个盖子都是做这种加厚的防爆玻璃锅盖。你看里面食材的变化的话，也是一目了然就是使用起来特别的简单。它这个的话就有4个按钮，你像咱们平时火力大小的话，都是可以轻松去调节的。咱们使用起来的话，就特别的安心了。就连它整个材质采用都是这种加厚优质不锈钢的材质，你听声音就能听出来，就特别的结实耐用了。咱们买回家，无论是用它蒸包子、蒸馒头、煲汤炖肉，上蒸下煮一锅出，就可以实现很多的美食了。而且就这么好的品质才只花了几十块钱，链接里面大小规格都有，咱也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去下单。就这么便宜的价格，还给咱带好了运费险。咱们家里有需要的话，赶紧派回去试试看。终于等到这个多功能电煮锅你们自己点开我这个链接看看，趁着现在价格着，赶紧薅了一个回来，真没想到这么好用。像平时咱用它做早餐，上面的蒸个馒头、包子、玉米啥的，下面的煮个粥，上蒸下煮一锅就出了。用它煮个粉、煮个面、打个汤、炖个肉、吃个火锅，或者呢蒸个馒头、包子啥的都是可以的，一锅就出了，特别的方便。就这一口锅，煎炒烹炸蒸煮涮全部都可以搞定。而且你看整个内里做的都是这种加高加深的一个设计整个呢用的全这种加厚不锈钢的材质，嘎嘎厚实的，拿在手上呢也是这种沉甸甸的，特别的有质感。而且你看整个内里是不含任何涂层的，就不像咱们之前用的那种涂层锅，时间久了之后涂层多了，吃进肚子对身体真的特别的不好。像这种不锈钢的更加的绿色、健康又安全。它这个呢还是2100瓦的一个大功率4个档位调节。像平时咱不管是炒菜还是煲汤，这个火力真的特别的足。两边呢自带双耳设计，端拿换地方也是特别方便的。而且呢每个上面呢都给咱带了一个透明可视化的一个防爆玻璃盖咱们做饭用它观察呢也是一目了然的。它这个品质真的是没得说的。它链接里面有各个规格的，有带这种蒸屉的，有不带的，有单层的、双层的，各个规格、各个大小的都是有的，可以根据咱自己的需求来选择。我是特意选的这种双层的，因为平时喜欢吃那种包子自己蒸的就比较多，这样用起来会更加的方便一点。家里有需要的趁现价合适，赶紧安排上。终于找到了一款适合小家庭用的电炒锅了，它采用的是不沾内胆的设计，特别容易清洁，而且是一锅多用的，不管是煎蛋还是炒菜都可以轻松应对，真的是太棒了。有了这个电炒锅，再也不用担心做饭的问题了，快来抢购吧！